让尝，我也是第一次吃，尝尝什么味道，应该好吃。还行。好吃，真好吃。粉条子肠又来了，这样吃。拜拜。麻辣烫，再来一份。再来一个。麻辣开吃。好吃吧？一大份。这都有面条了。都没有。妈妈，这个太好吃了。好吃吗，宝贝？爸爸还要吃个玉米。
然后呢，骑着排队就本来，滴滴滴滴滴。